此乃千重幻境，有无穷变化。若是想用武力破解，只会深陷其中。岳尊大人，纵然你有万般法力，想要寻得那小仙子，只怕没那么容易。雕虫小技，拦得住本座几时？ Ha ha ha. 谢婉清，是个凡人的名字。这个节日就是为了庆祝两族大战先族胜利的日子。我们水云天每逢此日，都会庆祝这个大战胜利、封印月尊的节日。 修好,修好了，修好了。辛苦你了，给我吧。长恨仙君，你离开苍野海之后，遣萤虫回来寻我，可那时我被东方青苍关了起来，他不准我回信。你没有生我的气吧？ 我并未生气，只是担心你。嗯。小兰花，你行不好。你根本就不是长恨仙君，你到底是谁？没想到，你居然能识破我。 这个司命殿由我的义女而设，你是逃不出去的。乖乖将你手中的命簿交出来。 救我！他只不过想要这个命簿罢了。你来了，你终于来救我了。本座的人，你也敢动？ 在这么快的时间里找到这个地方。 是谁？要命不何用？既然不说，本座便亲自动手。